要去拿我的机车驾照了。耶！这个呢，距离我成为台湾人又近了一大步。看到台湾驾照，有人玻璃心碎了。还有让你更心碎的，台湾考驾照还给钱哦。记得订阅我们哦。Hello， 今天呢要去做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这个呢，距离我成为台湾人又近了一大步。今天要去拿我的机车驾照了。耶！哎，你终于有机车驾照了，开心！大家看一下，我从最开始练车的这样。哎哎哎哎！你在干嘛？到底你怎么了？不受控。变成现在的拿到驾照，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一起看下去吧。就是有很多的观众有跟我说啊，为什么还要学机车啊？你家不是有汽车吗？为什么不直接考汽车？其实大陆跟台湾的交通的规则有很多的不一样，所以我要先熟悉一下交通规则吧。对，对不对？虽然说我们开车也会先考一个笔试，但是总感觉实际的去体验这个交通规则比考笔试更加深入。对，而且我觉得也跟我们的移动特性有关，因为你考机车驾照，它的目的是让你骑机车在附近，而且是让我单独行动。对，附近而已。哎，附近。对，附近。比如说我去跳舞啊，我就可以骑机车去。然后跳舞的话，距离很近，但是呢，开车又太浪费了，开车反而很不方便，哎，不好停车，超难停。所以走路呢又很热，所以就是骑机车是最方便的。没错，哎，其实我发现哦，很多台湾人不知道有这个机车的驾训班呢。其实是有的，我这不是废话吗？哎，不仅有，而且政府呢会有补助哦。好像是补助1300，我今天去拿我的机车驾照，我就可以拿回1300。哎，原价是多少？你说我们当初付的钱吗？好像4500块左右。对，那补1300就是只有3000多。费用一共是4200元，政府补助1300，实际费用为2900元。虽然说也是不便宜的一笔，但是我觉得像就是，与其在那边自己练，然后又可能没有抓到诀窍，一直练很浪费时间，而且这天超热，所以我觉得我还是蛮值得的，在这个驾训班学得更快，然后教练会一直给你指正你哪里错啦，然后更有领悟吧，所以我觉得非常值得。节省了很多的时间。好了，话不多说，我要去领我的机车驾照咯，有一点兴奋。教练超好的，虽然每次我就是犯错的时候他很想要骂我了，但是他又就感觉就是收就收住了，然后我就觉得他很温柔，就是像我就是有时候犯蠢啊什么的，感觉换做别的教练可能就直接开骂了。所以就是感谢他，感谢他手下留情。没错，好的教练还是会带你上天堂。没错，你没有看错，来驾训班练车呢是要带护具的，这是政府规定的哦。噔噔噔，给大家看，这是我的教练，人超级好，而且很温柔，不会骂我。接下来呢，就是教练教我怎么发动这台机车。你们有没有发现，驾训班的机车都是 GoGoRo 哎？然后呢，教练载着我哈，载着我兜风，没有了，他是载着我先在这个大空地上教我接下来怎么去练习，然后才知道要怎么去考试，考路考。接下来就是我自己单独的练车时间，教练呢就在旁边看着我，真的超级认真的。哎，有教练跟没有教练的区别呢，就是哎，领悟更多，因为我去年自己单独练车的时候就没有现在这么多领悟，真的，因为教练只要看到你一点点的小错误，他就会立马指出来，你就可以更正，这样进步真的很快。
现在教练带我走一遍路考的地方，他边带我走的时候呢，就边给我讲解这要怎么过啊，以及怎么怎么样。反正我自己单独练车的时候是没有这样子。对，这个么字形，你还记得我去年练车的时候，就是在这里一直过不去，一直过不去。但是你们看，教练这么一讲，这是我第一次过哦，这是我今年练车第一次，就直接过掉了，就这么神奇，哇，真的。今天是练车的第一天，我有一个心得，我觉得这是我来报驾训班才能有的，因为我之前自己练习的时候就没有。就是你越在乎眼前，你就会错，你就会失败，要看远方。就是特别是那个叫什么90度大转弯回旋的时候，就一直要看前面才可以转成功。如果我怕超出那根线，我肯定会在那个线上失败。好热哦，我觉得我还是挺紧张的，我的手就是好僵硬哦。你的紧张是肉眼可见的，真的，我感觉你全身写的 nervous。 就真的很紧张，就是怕，我特别怕以前的那种感觉，就是油门一冲就冲出去了，撞到墙或者撞到柱子那种感觉，就是越怕感觉越容易出错，所以就是不要怕，明天继续加油。他这个人顶着高雄32度的高温，今天是练习机车的第二天，感觉好多了。宝哥有发现吗？好很多，就是更能驾驭那台机车了。对啊，主要是我在教练身上学到了骑车的我自己的诀窍，对我来说就是去哪看呢，我以前都是看那个速度表或者是看地上，这样是不行的。所以有来练车有差吗？肯定有差，我自己练我就是怕我不知道我要怎么骑，所以说机车有这个机车的驾训班还是不错的。旁边就是练那个重机的。对啊对啊对啊，我们来的时候他们正在练呢。对，好酷。你是不是有兴趣？我今天的搭配很像骑重机。按那个教练说，今天装备很齐全哦。因为昨天太那个了。昨天不知道，第一天就是穿的就好像有点问题。今天呢，来驾训班学法规，要上课上3个小时。虽然说驾训班它是一周拿证，时间比较短，但是我们练习的时间可以拉长，就是可以提前来，晚一点回去，在驾训班多练习一会儿，熟能生巧嘛。我就这样越练越好，越练越好。我感觉自己练了三天之后，进步非常大，特别是跟我去年自己单独练习机车的时候，那进步真的是天差地别。躲在车子上，太热了，热浪袭来，辛苦了，辛苦了，练习加油。认真练习了5天，来看看成果吧。准备出发，这个7秒其实我还蛮忐忑的，因为我老是出现。胜利在望哦，望有到8秒，望。记得要看2次，直线7秒 smoothly， 转弯记得打转向灯，过个斑马线，然后脚要踩地，等待2段式转弯，看一下有没有掉钱，发现没有掉。
再看看有没有掉钱，还是没有。决定离开这个伤心地。以前最怕的么字形大转弯，现在不怕了。哇塞，这个过弯很华丽耶。火车来了，看起来是要拿到驾照的节奏。哇哦，哇哦！感觉这五天来的高温下的练车没有白练，进步还是蛮大的，你们觉得呢？我今天来比试了，你来了，希望我可以过。你终于来了，就好。好紧张。哎，你会过吗？我会的。等我的好消息。哎，我以前笔试也是在这里考的。好有缘哦。好有缘。不是因为，好像南部都是在这吧。那个林雅是很，林雅有个监理所啊，应该也是可以考。九号柜台办理，谢谢。Let's go。比试，你试试。我要去比试试，考比试。没有，你要去道安讲习。我的印象来了，我的回忆都回来了，就是这里。Let's go。比试，真的很贴心哎！这里还有练习区，看到练习区，我赶紧过来练习个两次。马上就要开始比试了，我在排队核实身份。这边呢是驾训班的人来负责核实我们的身份，但是如果是自己报名的话，就需要自己去服务台去核实，然后要排队很多人哦。驾训班的话就会人少一点。这边是驾训班的，然后那边就是监理所自己报名。对。其实，在我的感觉，你知道，驾训班就等于有点像 VIP。是啊。就你付了一笔钱啊。有人管你。然后你也不用再去那边排队抽号码牌，对啊，然后有人帮你把报名都搞定，就是把考试准备好，然后考过，这样就好了。我的感觉啊，对啊，啊，包括路考也可以不用跟人家排啊，就回去自己家训班考，原地考照嘛。对。正在考笔试的上。Later。88分啊！对，你灯还有点大。过了。走，我们去考路考。好，你要趁着这股劲，就对了。嗯。好。你知道吗？真的，我特别担心我的笔试过不了。我昨天晚上就一直在看题。我过了，好开心！你看那个好好看。你知道你只是先过笔试而已吗？我觉得路考没有压力啦，路考太简单了是不是？不是太简单了，是因为我觉得就是我感觉我可以控制那个车，骑车不就是要人车一体的感觉吗？人车一体是不是？人车一体就出来了，你不就是那种感觉？练了一周就可以人车一体了？因为老师教练告诉了我正确的方法哦。如果我自己去练的话，我要慢慢的自己去领悟。所以还是有用的嘛？我觉得非常有用。好，那这个钱就是没有白付了。右上角地方，右上角。路考是没有拍了，但是我过了，终于成功的拿到了我的机车驾照。恭喜啊！这是我的教练。我的机车驾照过了，恭喜！感谢我的教练，因为我觉得我本来以前去年呢，我就在那个自己练车的那个地方练，我就一直找不到诀窍，你知道吗？然后我就想说，不行，我一定要过，所以呢，我就报了这个
报了驾训班，然后你第一次教我的时候，我就感觉，我练差不多了，自己练差不多了。因为我们会教你诀窍，对，诀窍窍门把它知道了之后，你当然会比较容易上手。对，那你觉得我练得还好吗？可以，但是自信心的，自信心。所以去路上还是要多一些因为路上的经验跟场路的经验是不一样的。路上的车比较多，所以要多骑才会越来越好。听到了，要多骑啊。对，因为不骑绝对不会进步。有多骑就会越来越厉害才会来得及去反应各种外面的路况因为会容易发生事故，都是因为它反应时间。对，就是遇到危机，然后不懂得这些人会怎么使用道路。所以你没有你的驾驶道德观念，如果不是防卫驾驶的观念不好，当然你就没有够的时间去反应。好 ，OK。其实今天我好紧张，我第一次七秒都没不知道，然后又知道你紧张，所以我来安抚你了。对，是有定心丸，没错没错 ，OK， 定海神针。好。谢谢，恭喜，谢谢教练，谢谢。不会不会，耶，过了。笔试我也是捏188，差3分就不错了。这样，好，好，拜拜，耶耶。谢谢，拜拜，拜。耶，我考到驾照了，从此我也是可以上路的人了，好吗？你看这个衣服骑车骑的好脏，这都是我考驾照历练的痕迹，有够脏的。我又来了。哇，穿那么辣！谢谢。怎么样？还去领驾照没？还没啊。我先拿饮料给你。4点呢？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先去。好。没想到吧？还可以领钱。谢谢。这样就好了。谢谢。谢谢。耶，拿到了！我觉得很开心哎，就是不仅拿到了这个机车驾照。而且还有政府补助的1300，蛮好的。可以这样想起来，相当于打个6点多折。对啊，因为我感觉政府是鼓励我们报驾训班，所以才会有这个补助嘛。确实，是不是？感觉大家就是来驾训班的话，可能会得到一些教练的经验啊，或者是。意见啊什么的，对吧？主要是有人教你一些配包吧，对，比较快抓到诀窍。嘿，而且就是这个驾训班不仅仅是教你怎么骑车哦，它还会有那个法规还有安全的一些宣导，会上课的。像我的话，周六有上午的2个小时，然后呢，周天上了一下午，从1:40上到5点钟哦，这不是。闹着玩的，这真的是有扎扎实实的给你来上课啊，以及教练指导你怎么开车，怎么骑车，对，我觉得受益匪浅。所以你想表达的意思是你的驾照不是鸡腿换的？对，我的驾照绝对不是鸡腿换的哦，我的是真真实实实打实的。虽然大家很喜欢跟我开玩笑，就说啊，现在拿到机车驾照了，你要走哪一条路，你记得告诉我，记得让开。其实我听到这样的话，我不是很开心哎，因为。好歹我也认认真真的骑，对不对？我骑，我肯定就是有这个技术，那个驾训班监理所才会发这个驾照给我，对不对？我又不是说是鸡腿换的，对吧？没有了，我觉得大家应该也是开玩笑，没有真的是这个意思。是开玩笑的，那我就误会了，那我就收回我的不开心。还有人说什么其实台湾的机车是。比较危险的，但是外来人员又很喜欢考机车驾照，这个就更危险了。话也不能这么讲吧，因为像我们就是新住民啊，或者是怎样，我们过来就是肯定也是以自己安全为重啊，对不对？肯定也不想受伤什么的，我们肯定会就是好好骑车，对吧？像我的话啊，我现在刚拿到驾照，
那我肯定现在是不敢带人，然后我自己也会骑得比较慢，非常注意。像我现在坐在汽车里面，我都会去注意那个路标啊什么的。我常常就跟我老公说什么，右转车应该礼让左转车，什么什么的，巴拉巴拉巴拉。反正就是那法规已经深入到我的生活当中了。超认真的好吗？所以因为安全真的很重要啊，对不对？所以就是也没有说什么，就是不要对我们逆眼相看嘛，我们也是很努力的想要融入台湾，好不好？因为这个我觉得这个想法就对啊，我相信监理所对大家是一视同仁的，同仁的，不然我们也拿不到这个，就不可能说拿居留证我及格分数是60，没错，一样的及格分数，要有一样的技巧，对啊，倒不是说哦台湾人考就可以，然后什么没有了，没有了，没有了，我只是说个题外话而已啦。像大家在路上骑车的人，哇，这里就一个，我机车跟汽车撞起来了，对啊，哦，真的要慢点开。说实话，台湾其实真的骑得很快呀，就是有时候走到路边，我都是好高的是走到行人走的地方，那个机车咻一下子就从身边一阵风就吹过去了，感觉再走偏一点点就会刮到自己的肉了。对，真的有些人真的骑得很快，慢点骑，慢点骑。我肯定会，就是我的话，我肯定会慢点骑，因为我自己本身就蛮怕的。但也不要太慢。对，就是在不影响别人行驶的状况下，你可以慢点。范围内。对对对对。正常行。也不用像骑自行车一样那么慢，就是对。对。好了，接下来呢就是我的环岛了。嗯，计划一下好好的环岛。然后环岛呢，我是打算火车加机车，那加走路，也可以骑一下 U bike， 不知道。对，如果有的话。嗯。你跟妈妈说一说，妈妈恭喜你，爸爸恭喜你，你是圣诞老人吗？妈妈恭喜你，恭喜你妈妈吧，我也要长胡子。我们两个人都长胡子了，我们胡子不见了。哎，你怎么越舔越多？拿驾照几天后，发生了一件大无语事件。真的有人玻璃心到如此地步？哎，一张台湾的驾照就能让他小心心碎掉。OK， 那以上呢就是这影片的所有内容。喜欢叉叉的频道呢，记得点击右下角订阅我，也欢迎大家追踪我的 IG 和脸书哦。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咯，拜拜。